自己家用小米打出来的这种烩面做出来的包子，看起来真的很不好看，但是吃起来呢也是非常安逸哈。上一个视频我们是用它来做烩面给它，今天呢就要把它拿来做包子了。因为这种自己家打的哈，肯定是要加点酵母粉，再来加一点洗脸水。为什么要说它是洗脸水呢？因为它的温度就跟洗脸水一样哈。像这种水发出来的包子呢，蒸来它才泡才好吃。把中间跟它搅匀，接下来呢就要动手了，不动手呢是拌不转哈。拌成这种样子，再拿这个桌布来盖起，让它发半个小时呢，应该就差不多了。发面的时间就来把这个乳毛先给它拌转。拌这个乳毛呢，我也不太会拌，就是平常炒菜用的这些调料，盐巴、味精、花椒，随便再加一个公鸡蛋下去，拌起来应该吃起来比较嫩哈。为了颜色好看一点，再加一点葱花，加一点酱油呢就可以了。我呢也不晓得啷个拌来好吃哈，姐妹们怎么做来好吃呢？半个小时过去了，这个面呢也发的差不多了，像这个样子就应该可以包了哈。包这个包子呢，我也是第一次包，所以呢不会包哈，随便就包一下，里面的馅露不出来呢就可以了，反正呢是自己吃，就不管它好不好看了嘛。今天我两样我都要包一点，因为小孩子呢比较喜欢吃肉包，老人家呢比较喜欢吃糖包哈，所以自己家呢随便做一点自己喜欢吃的口味呢就可以了。大家看嘛，包得这么丑哈，反正是自己吃，就没得那么多讲究了嘛。像这种烩面哈，可以拿来蒸包子、炸粑粑、煮烩面给它呢，它都是很好吃，而且呢很健康。自己家打的烩面没有什么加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就是纯小米打出来的这种哈。一层呢蒸肉包，这一层呢把它蒸糖包。现在呢包好了，一个小蒸锅也蒸不到好多，锅盖盖起，让它蒸个20分钟呢就差不多了。我先来尝一下味道怎么样，接下来呢就叫家里妹都来吃包子喽。今天呢又是简简单单分享到这里哈，明天呢又跟大家接着聊了，拜拜了哈姐妹们，我呢要开始吃包子喽。